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香红。今天我要为大家呃介绍些什么呢？并不是介绍新东西啦，是跟大家介绍一个最近发生的一个小我们车上可能会发生的问题啦。就是说我最近在车子上面的话，就是会发现一种声音，类似风扇的声音。可是当时我冷气并没有开，而且环境算是蛮安静的，是在地下停车场。然后引擎没有发动的时候，我就听到有那种风扇的声音啊，然后我就找啊找，可是这并不是我们冷气的风扇哦，然后我就找啊找，发现我们这个口，大家可能都没有注意到这个口是什么哈，然后我就在今天刚刚有点空的时候，我就找了一下这个声音，其实这个声音很小声，除非是在非常安静的环境之下啦，我是在地下停车场，然后还没有发动的时候。就是转电门的时候，突然听到有很像风扇转动的声音，可是当时我确定是我冷气是没有风扇是没有开，可是我听到很小很小的声音啊，基本上只要是引擎发动，这个声音都会被盖掉，所以之后我就来找了一下，结果我就发现，在这个位置啊，这个位置里面其实是有一个感测器的啊，哎呀，其实啊，我现在拍这部片是我临时拍的，其实我刚刚其实我已经拆过了，所以我知道里面有一个感测器啊，它感测器上面有一个风扇啊，风扇上面如果久的话有沾到满灰尘，或者是有比较大的东西卡到那个风扇的话，有没有？它就会有那一种风扇的异音，电脑有点像我们电脑上面的小小的风扇啊，就在这个里面。那我待会就是直接，我不知道有没有车友跟我遇到相同的状况啦，所以我就想说就直接拍给大家看这样子啊。那我是怎么处理的？好，那我就是直接先跟大家讲怎么拆。其实拆方法也很简单，其实2代啊、3代、3.5代，其实拆方法都一样，就是把这一块拆下来可以。这一块怎么拆呢？其实其他都可以不用拆啊，就直接把我们的方向盘升到最上去以后，就会留下一个缝。留下一个缝的话，我们就是往下慢慢的往下硬拔，也不是硬拔啦，就是大力，可是不要太快，我们把它拔下来。其实这都会有卡榫在这边，我拿近给大家看一下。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有卡榫在这边，好，就直接轻轻的把它稍微拉开一点，大家就可以伸手。其实这个感测器啊，原本是在这里的啦，它是插在这里的，大家有看到这个圆形的，它是插在这里的。只是因为我刚刚拔的时候比较大力，所以它就掉了。好，那我现在就直接把这个 sensor 拿出来，大家就可以看到，它现在并没有转动了。好，大家可以看，它这边就是有一个风扇。好，那我先把它拆下来，因为我现在是关电的状态下，因为刚刚它是只要我们一红火，这个风扇就开始转动啊。然后我红火熄灭的时候，它不会马上的就是停掉，所以它是会运转一段时间的啊。然后这个风扇，我看一下怎么拆。哦，好，这个电源呢，就是这个扣子，往后一拉，就一拔就拔出来了。那我就可以近拍给大家看了。好，我把灯打开给大家看，大家可以清楚看到。这个就是在我们这个洞后面，它其实就是插在后面的，它是一个感测器啦，应该是温度的吧？这个洞可以看出来，应该就是我们冷气、恒温空调之类的。你看，大家可以看到这里面的灰尘，其实蛮脏的。然后它风扇在这里，风扇里面也是非常的脏啊。哦，所以说如果有稍微大一点的脏东西的话，就有可能会造成这个风扇在转的时候会打到，就会有一点点那种风扇的声音。其实声音不大啦，我是比较龟毛一点，就给我听到这个声音了。有声音就处理一下吧。哦，那当然啦，很简单。如果说本身如果风扇没有坏的话，有没有？应该不会这么快啦。最主要是灰尘清一清，其实就可以了。哎呀，好，那我就是先清一清吧。然后我是临时拍的，所以我有那个，其实建议就这个，大家都看这里，还先准备棉花棒啊。
棉花棒看起来清会比较好清，可是我现在是没有，我是会用别的东西来代替。那我就先清一下吧。好，我大概稍微清洁了一下，其实蛮简单清的啊。我就是虽然没有棉花棒，我就是拿湿纸巾这样擦一擦，就等它干，嘴巴吹一吹，其实就可以了。哦，这种风扇建议千万不要拿气枪去吹哦，不然很容易把它的风扇整个吹坏掉这样子哦。它风扇在这里，然后它的 sensor 在这里，它应该就是它这边吸气过去侦测我们车上的一些温度吧之类的，应该是温度啦，我猜啦，我也没有研究。我是今天突然兴起把这突然拆开来看到的，哎呀，对，好，那接下来就是直接装回去吧。好，那我们就来测试一下。开门哦，有，一开电以后，果然电门，我现在电门打开而已，我就可以感觉到，就马达在转了。有，可以感觉到风是往外，这里往外吹，就代表它是往这边吸的。好，啊，基本上这声音都很小啦。哎呀，如果说在处于那种，如果大家开车的环境如果是非常脏的环境的话，这有可能就会特别容易会有脏掉，然后会影响到这个风扇，会造成声音吧。好，有兴趣的车友们，大家就可以试试看。如果有发现这种奇怪的声音的话，大家可以依照这个方式来处理一下吧。装回去的话，好，把电关掉，好，电门关掉。果然啊，如果大家跟我一样，如果说电门关闭的话，它还在转的话，哦，那就是正常的。的确，我电门关掉之后，有没有？我发现它还是在转，所以应该它是可能是要锁车门吧，还是一段时间以后它才会停止运作吧？所以这就是，其实我们车子就是告诉我，福特车为什么那么耗电呢？有时候电瓶为什么挂那么快？其实我们熄火之后，很多元件都还是在做动的。我现在非常确定了，这个风扇我已经电门都关掉了。大家可以看，我仪表板电都关掉了。可是这风扇还是在运作。不然拍得到吗？风扇还是在转啊。好，那我不管了，那就是好。那今天的 DIY 异常处理就为大家介绍到这里了。好，我要把它装回去了。好，我是香红，那我们下回见喽，拜拜。